首播。剧中欧阳娜娜饰演的陆角奎，巧石陈学冬饰演的尚博然，两人在初识的一幕中，陆角奎励志金句频出，两人从初识到成为欢喜冤家。尽管场景发生变化，但化身傻白甜的欧阳娜娜操着港台腔，一路励志地喊着加油哦，让陈学冬饰演的尚博然十分无语。该剧讲述了风尚集团继承人尚博然为了查清真相而隐姓埋名进了时尚杂志社，阴差阳错认识了同为新人的阳光女孩陆小葵，并与其成为同居室友兼对手，二人在一次次的斗智斗勇中情愫渐生，最终联手查出真相，收获爱情的故事。网友看了片段也忍不住评价娜娜的演技，看得我一副目瞪口呆，我以后再也不黑娜扎了。娜娜你也是蛮敢演的，我觉得陈学冬的无语不是演出来的。